没想到有一天我也能骑上自己的坐骑，刺激啊，过瘾呐！哈哈，我有翅膀，我不飞。哎，就这玩儿。大爷，一分钟的红绿灯，你硬生生的在这悬停了一分钟啊！你知不知道这样会刺激到我们这些后生啊？咱差不多行了，大爷啊，收了神通吧。这狗没法要了，每天在自己家吃完饭，爬到隔壁去给邻居开门，邻居给你灌什么迷糊汤了？哎呀，气死我了！我怎么会养活你这么个吃里扒外的东西啊？我亲爱的小零食，你再怎么蹦跶也逃不住我的手掌心。来，我就看着你跑，来，快点的，快点跑！我还真有点舍不得吃你，舍不得吃给我，磨磨唧唧的，吃到嘴里它不香。王木布啊，你可不能怪我啊！由于你上一窝压死了三只，这一窝我只能出此下策了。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一切为了孩子。头，我想请个假，现在羊太少了，我批不了啊。老板来了，你跟老板说吧。哦，那算了。早上起来发现院子里面有一只鸡，也不知道从哪跑过来的。不过看那鸡走路的姿势，这鸡来头不小啊。你是我的了。干嘛？我这跑过来看热闹了，我跟这个地摊不熟。不算啊，不算。都说我傻，我开笼子可是一位。哎，走丢了。救命啊，救命啊。哎，这镜子里这只猴是谁啊？你瞅瞅长这个样子。哎呀呀呀，什么东西，白活一回啊。这怎么越看越像我啊？不能吧。我是一只猴啊，不能吧。老二跟上啊，老三跟上啊，老四跟上啊。哎，我来了，又吃胖了，过不去。你们三个等等我。你看这两只笨猪，连个西瓜都翻不过来，怎么说话呢？说话给我放尊重一点，你行你来。不是身上长的毛，我还以为是人呢。这猴子的高脚踩的比我都好，这上山容易下山难，我看你怎么下来。那你可要看好了啊。嘿嘿，搜一的呀，滚上里面去，咋地咋地，上里面去，咋地，滚一边去，我又来了，咋地咋地。我去，本命年就是硬气啊。行，你厉害，行了吧，给我站住，别跑，去，滚。今年是我的本命年，我看谁敢拦我。我这头上的，你笑什么啊？你笑啊？你再给我笑，你再笑，我让你笑。你老婆跟人跑了还不让我笑啊？兄弟，你家这二话是挺二的，不过我怎么感觉他的眼珠子都要冒出来了？这狗是不是得甲亢了？你家的鸡怎么这个造型啊？你先别说话，让我猜一下。啊，怀孕了是不是？不对啊，那腰间盘突出对不对？肯定是腰间盘突出。狗怪息怒，狗怪息怒呀！你这有脖子呀，我服了呀！你不是乡村一霸吗？你不是拽的跟二五八万一样吗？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，我认你做大哥。那我放开你不许耍赖啊！好，你爸爸。不是，这年头蜜蜂都不吃素的吗？废话，有肉的谁吃素的？那个老板，家里鸡不开锅了啊，这块肉我就带走了啊。拜拜了，是的。想杀我是吧？没那么容易，我还是会点三脚猫功夫的。再见了，我生活了半年的猪圈，咱们山水有相逢，后会有期。这小猫咪长得可真可爱啊，这小猫咪，小狗东西。救苦救难，大慈大悲的主人啊，你就是我狗瘦子的再生父母，往后余生我愿追随主人。嘿嘿，哎，主人，我说这么半天，你能不能给我一口吃的？谢谢。没看出来啊，除了他家，你拍马屁是个好手呢啊。狗剩子，看到对面的三个小狗狗没有啊？多才多艺的，是不是很厉害？话说你也老大不小了，你会什么呀？啊？我牙口好，没有我拆不了的东西。这技能从小都是我自己研究出来的，可没有人教我。怎么样，聪不聪明？你这个智障玩意儿，我弄死你算了，我弄死你！别动，让我先喝，我先喝这小盆的。啊，别动啊！哎，你等会儿啊，那大盆我也要喝，你先别喝啊。我先洗一脚啊，。行，你个傻狗，我把盆给你叼走，让你喝。历史性的难题终于解决了，又想养柯基，又想养二哈的人，福利来了，你可以叫他柯世奇啊。也可以叫他哈士奇。不愧是二哈啊，不愧是狗界的奇葩，站着都能睡着。哎呀孩子们看过来，我就是动物园最亮熊，好吧，最亮的咋？你们两个大傻狗，看门狗就知道看门，你敢惹我吗？你们两个垃圾，看什么看，没见过啊，打一架。哎，我跟你闹着玩呢啊，你可别当真。眼前这位大爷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土到极致便是潮，咱抛开它的回头率不说，就看它的实用性，白天穿身上是一件棉袄，晚上躺床上它就是一床棉被啊。
这位大叔自己动手做了神龙袍，圆了自己个皇帝梦。不过大叔你这身打扮不像阳间的皇帝啊，乍一看我还以为天地银行的行长呢。繁华的街头我一眼就锁定了你啊，就是这位身披正义的大哥，你这打扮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刚圆坟回来呢。我知道你经常来，也知道你是这家 KTV 的高级会员，但是我没想到这 KTV 都给你立雕像了。你是 VVVVVIP 吧？这家火锅店的服务员手脚那是相当利索，我第一次来的时候那都给我看傻了。人家还有句特别激情的口号，没有最快，只有更快，不但要快，姿势还要帅。如果你感觉刷盘子刷碗简单的话，看看这位老哥吧。我的妈呀，这速度你是开了挂了吧？你上辈子怕是个洗碗机啊。